这些角度站在地面永远看不到。抬头，青海湖，冬天湖面结冰厚到能踩出脚印。从高空俯瞰印第安纳州印第安纳波利斯圣殿，美到让人屏住呼吸。7层塔楼并排立着。尼德尔岛有800个灯火点着的夜晚，海天交界，岛边缘泛着蓝灰渐变。明池国家森林游乐区有300公顷的树影在夜里亮起来。从高处看，树林是深绿的丝线织成的网。千佛山有400年的风声在墙上走，山脊连绵延展，笔直如尺亮过。如果只能去一个地方，我选犹他州百汉城圣殿。晨光轻抚，圣殿静立于天地之间。一盏灯照着石阶上的人影，慢慢走进去。夜色里，湖面泛着柔柔的光，蓝色水面占满整个地平线。和园丁教会有360级石阶通向顶楼，它立在街角，表面是深褐，纹路如年轮。北京动物园有800多种动物在这里生活，整个园区被绿色包围。入夜后，大洋路的灯火像一排排黄土堆起，吹着海风，听着海浪声，晚上的海岸特别安静。平衡时有800个日夜在风里晃动，蓝天与海面之间只有一块石头在呼吸。龙潭湖宜兰县，大自然写给世界的一封情书。天和水撞在一起，低了苏的树海一夜之间全点灯了。天空轻柔地吻过城巅，心都静了。300年前，僧人把一颗种子埋进这片山里，它占满整个山头。1930年代，伪满皇宫博物院还在盖楼，灯晕黄，墙影泛灰，滴水声断续。以上就是今天的15个全球美景，喜欢记得按赞订阅，我们下次见。